玩乐3分钟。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玩超级飞侠的新玩具。你们看，这是多多的玩具。我们还有超级飞侠包警长，当然还有超级飞侠多多。哇哦，这是包警长的警察局。超级飞侠包警长出发，来坐电梯上去吧。到啦！超级飞侠多多也出发，也要坐电梯上去。多多也到目的地啦。哇哦，这里还有多多的修理厂呢。多多准备出发。好啦，多多修理好了，再来给小朋友们演示一次吧。包警长也准备修理。包警长也修理好啦，让包警长再来玩一次吧。小朋友们，我是乐乐，今天我们要去林场砍树喽。我们到了，让我们一起去砍树吧。我们要开升降机过来装木头。我们要将木头装进车里哦。我们再装一次木头吧。Oh no！ 糟糕，车坏了，让我们想想办法。有了。我们还可以开吊车去装木头。
上车吧。来了，嘿，我坐好了。紫色企鹅也上车。接下来是小猪卢比。哦，最后这里坐谁呢？等等我呀，我马上来。原来是晶晶姐姐呀，下次可别迟到喽。另一边呢，坐了新朋友机器人，还有牛老师。小龙坐在他们后面。大熊波比个子最高，坐最后一个。到底谁来开车呢？哇吼，原来是小狐狸呀！艾迪，你可要坐好了。旁边还有一只小伙伴在陪着他呢。走喽！呜呼，游乐园到了，大家赶紧下车吧。波噜噜先下车。紫色企鹅也等不及啦，小猪卢比赶紧跟上他们俩。晶晶姐姐也下车喽，另一边也跟上队伍哦。机器人，还有牛老师，小龙，还有大熊波比。走喽！哇塞！小龙和卢比叫大家一起来玩转盘。晶晶姐姐，你们快坐好吧！来啦来啦！还有一个位置呢，大家坐好喽，转起来喽！哦吼，这个好好玩啊！大家玩的都好开心呐！哎，牛老师去哪儿呢？小鸟，你快跟上我哦！牛老师，我来啦！嘿，这不是跟上了吗？原来他们是来滑滑梯呀！哦，牛老师小心！我来啦！哦，这个好好玩啊！我要再飞上去一次啊！噔噔，这种感觉太奇妙啦！你喜欢滑梯吗？当然啦 ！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玩小猪佩奇的南瓜车。南瓜车开进来了，它是黄色的。这是南瓜车的门。佩奇过来啦，快上车吧。乔治也过来了，坐在对面吧。把门关上，出发去城堡喽！到了，打开门。乔治从车上下来，佩奇也下来吧。把门打开，佩奇和乔治进去喽。把电视放在客厅，把椅子放在这里。佩奇过来看电视了。玩乐3分钟，电视看完了。这是冰箱，把它打开吧，放在这里。佩奇过来啦，他要从冰箱里拿一盒牛奶。
洗衣机放在这里。佩奇过来洗衣服啦。洗完喽。这是一个紫色的箱子。乔治过来了，把箱子打开吧。哇，里面好多金币啊！这是全身镜，佩奇来照一下吧。佩奇今天真好看。佩奇过来啦，他要装扮成圣诞老人喽，真可爱。乔治要来弹吉他了，佩奇要吹喇叭喽。好好听啊！佩奇坐在蓝色的椅子上，乔治坐在粉色的椅子上。开始吃东西吧。佩奇要睡觉喽，乔治也要睡觉啦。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玩小猪佩奇的新玩具。首先，我们来拆开第一个盒子。哇哦，这是小猪佩奇，穿着件浅绿色的裙子。这里是蛋糕店。哇哦，好多蛋糕啊！这些都是佩奇做的。蛋糕店里也有好多蛋糕啊！佩奇来卖蛋糕喽，苏西来买个蛋糕吃，苏伊也买个蛋糕吃，佩奇也去吃个蛋糕吧，都过来这里吃蛋糕。哇哦，好好吃啊！苏西也吃一点。这是佩奇的消防局玩具，你们看，佩奇穿上了消防员的衣服。佩奇来消防局上班啦，从这里上去。哇哦，那边好像着火啦，赶紧去救火。喂，你好，我马上过去救火。先拿点救火工具。这个是佩奇的超市玩具，佩奇可以去超市买东西哦。佩奇推着购物车过来啦，上来货架这挑商品吧。挑好了，下去买单。今天是苏西在值班，佩奇过来结账啦。苏伊也要来买些东西。苏伊也挑好啦，过去买单喽。就在这里买单。苏西到时间下班啦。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一起来拆开一个新的野餐玩具。
佩奇今天要去野餐，打个电话给波乐乐吧。Hello。喂，哪位啊？是我，佩奇。我等下要去野餐，你也一起来吧，拜拜。佩奇要出发喽！这是佩奇的野餐包，把它打开吧。里面有一根香肠，一个棉花糖，一个叉子，生火用的木头，还有一根，最后是一个小灯笼。把灯笼放在这里，这样就不怕天黑了。搭好木头，准备来生火喽。火生好啦，佩奇坐在这里，波乐乐骑着摩托车来了，下车吧。波乐乐坐这里，来烤一根香肠。烤好了，拿给佩奇吃。吃完了，再烤一个棉花糖。棉花糖也烤好了，给波乐乐吃。好香甜啊！再给佩奇吃巧克力。吃完了，吃颗草莓吧。波乐乐吃一块饼干，好香的饼干呢！再吃点葡萄吧。都吃完了，波乐乐要回家喽。坐上摩托车，回家啦。佩奇也要回家了。猪爸爸带佩奇来猪爷爷家里玩啦。佩奇下车吧。猪爷爷在看电视呢。佩奇过来一起看。猪奶奶来到了菜园，她要给胡萝卜浇水。哦，有一只小鸟要来吃胡萝卜。猪奶奶用浇水壶把小鸟赶走了。猪奶奶要去叫猪爷爷过来。猪爷爷，菜园里有小鸟在吃菜，你过去做个稻草人吧。没问题，猪爷爷马上过去。佩奇也一起去吧。猪爷爷和佩奇来到了菜园，他们准备了一棵树，还有一些工具，开始制作稻草人。哇，小朋友们，你们看，稻草人做好了，把稻草人放在菜园里。好了，去吃饭了。佩奇坐这边，猪爷爷坐佩奇对面。猪奶奶给他们做了披萨，
开动喽！吃饱了，猪爷爷还要带佩奇去出海玩。佩奇，快跟上猪爷爷！呜，来到猪爷爷的轮船边啦！猪爷爷上来开船。佩奇站这里，出海玩喽！哇，是宝藏！佩奇要去把宝藏拿上船。成功拿到宝藏，回去喽。到岸边了，猪爷爷下船吧。佩奇要抱着宝藏下船。佩奇把宝藏放在了猪爷爷的杂物房里。猪爸爸来接佩奇啦！佩奇上车吧，回家喽！